今天来觉醒小学枪魂，这将决定我以后的路，好期待呀！我去，刘涛哥居然觉醒了金色猛攻枪魂，看看这个鼠鼠会觉醒什么品质的枪魂。我乐个豆啊！鼠鼠居然觉醒了金色老祖枪魂，轮到我了，看看我能。你想要 UZI 跳枪的课程，不是你配吗？不，我不配，我走。小伙子，你快给我回来！你难道没听说过一句话吗？一句话，你倒是说是什么话？没有驾驭不了的枪魂，只有没用的特种兵。可是我真的能驾驭 UZ 跳枪吗？小伙子说无意，你快过来，拿起它你就知道了。哎，不管了，也只能放手一搏了。不好，想起来了，都想起来了。赛季快结束了，提升枪械好感度还是少不了。我们先去买78把武器，增加好感度。这里我推荐你们来黑市买二手武器，价格比新枪便宜一大半。再来一点点子弹，买多一颗晚上都睡不着觉。然后再来仓库装配上我们的武器。七图单排，你们乞讨的噩梦开始了。这把依旧还是复活到了复活点，先欣赏一下自己帅气的脸庞，然后一个大跳直接跳进辐射区。用你们的腿毛仔细听对面有脚气，看这颗土豆有没有希望。砸到了，现在优势在我们。UZI 跳枪的课程。爆了个橙光，看看掉了什么？一个7包1把卓越狗杂，还有一堆小零食，通通收入囊中。这边刚过来，看见老家箱子还在，结果就来了一只博尔特，直接打中一枪头，还想跑这么快，不亏是博尔特，当之无愧。不过你依旧逃不出右老师的手掌心，直接拿下，要的全部捡上。刚过来仔细用你们的腋毛，听有只毛虫，原来饿的都站不起来了。那好吧，我这个大善人必须送你回家。谢谢你。没关系的好兄弟，我丢黑鹰头甲还有这么多变卖物，谁家的顶梁柱倒下了，也是给右老师香的腰都直不起来了。差不多辐射应该是没人了，再来把黑门的吃了，金条一根，我靠双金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再过去那边看看还有没有箱子。过来发现河道上边这个箱子还没开，直接扔一颗柳如烟以防被溜。答辩，哎不对，我祝你全家健康。就是你小子扔的土豆是吧？看我 UZ 跳枪不给你打成折叠屏。直接拿下没实力，掉了个黑鹰7头，还有把卓越蜜罐，背包实在装不下了，把变卖物全部点上就行。人清的差不多了，我们直接博尔特附体。出来发现托雷斯怀特还在，我们先打个撤离飞机，看100多发子弹够不够把 BOSS 刷了。完了，没子弹了，这下全完了。666还来人了，真的要止步于此了吗？我这把可是赚了900多万啊！